禧玛诺24厅帕瓦升级轴承，解决摇臂间隙。24厅帕瓦 C3000 MHG。摇臂间隙大，撞击声大。摇边有撞击声，摇臂间隙可以升级3颗轴承。轮子有异响。齿轮箱有异响。机体内部缺油，麻花轴和齿轮没有油脂附着。轴承位置，麻花轴前端和末端位置。还有六角螺丝，这里1颗，一起3颗。轮子弄好了，放下来3个卡轴承，然后呢，轮子下面势也没有了，撞击声也没有了，然后也顺滑静音了，没有一开始那种杂音了。升级改装来私信。